那我们就来看看 John John English 点读的特色。My family. This is for my father. 大家有听到它是属于美式的那个发音吗？ This is for my 这 mother. 样的特色，它可以让孩子学到正统的美式发音。然后像刚刚读的这一段 This is for my father.，This is for my father， 它介绍的不是只有爸爸妈妈或是姐姐，它其实也顺便教了孩子，这个东西它是要给我爸爸的 ，This is for my father。这个东西是要给我妈妈的 ，This is for my mother。而且在点读的时候啊， This is for my father. 它都有背景音乐。比方说，像松鼠爸爸他正在浇花，所以你会听到有那个浇水的声音。那因为是在花园，所以也有鸟叫声。This is for my mother. 像妈妈她正在做菜，所以会有洗菜的声音。那家里可能有养狗狗，所以有听到小狗的声音。那像他的书是属于厚页书，这样的好处就是对于比如说幼儿他比较爱破坏书籍的问题来说，它的保存会比较久，比较坚固耐用。大家都知道小孩很爱搞破坏。那像这个 Good morning. Good morning， 其实它这一系列的图案都好讨喜可爱，所以像我这种外贸协会的妈妈就是会很喜欢这种可爱的书籍。而且啊，就算不是用在点读的部分，它也可以拿来当绘本这样子看。所以除了点读的功能之外，就还可以让孩子就是读绘本。Good morning, son. 哦，熊熊它跟太阳打招呼，背景也是有鸟叫声。Good morning. 太阳它也跟它打招呼了，跟它说早安。Hi. 现在又学到另外一种招呼语 ，Hi。Hi, my tomatoes. 他在跟他的番茄打招呼，所以孩子还可以学到番茄的单字。Hello, my corn. Hello， 我的玉米，所以也学到 corn 的单字。 Hello, my corn. One, two, three, four, five. 小猪说：“我需要一些食物， I need one orange. 我需要一颗橘子， I need two carrots. 我需要2根胡萝卜。”所以他是运用这样的方式来带孩子学 1, 2, 3, 4, 5。Apples. 那也顺便学到了其他的水果。像这一本我觉得非常可爱哦。 How is the weather? 天气是如何呢？ It is sunny. 哇，有鸟叫的声音。那其实你点每一个动物，它都会有不同的叫声哦。
还有猫叫，都有好多好可爱的音效。哇，这种背景音乐多的啊，都很吸引小孩子。哇，像下雨天，它就会有下雨的声音。好，那最后再来介绍，刚刚有提过的那个故事的部分。比方说，我们来看这一本《猫头鹰的饼干店》。好。猫头鹰它会制作很受大家欢迎的饼干哦。哦，它不小心跌倒了，它所有的饼干都散成一团。好，接下来猫头鹰它就会做分类了。它把它所有的饼干一一照形状分类。所以说读故事之余啊，也顺便学到了很多形状的部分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。